昨天财报视频发出来了，果真是一石激起千层浪啊！由于视频效果太过惊艳，以至于很多朋友都不敢相信这是 AI 生成的。实际上，这条 AI 视频全篇只由市场部团队的一位同学花了3天时间制作，中间还改了好几版，而且他之前完全没接触过三维动画。这一次我也向这位同学好好取了下经，现在跟大家分享一下创作技巧，看完后你也能做出同款 3D 大片。大家一定要点赞、收藏、关注。制作一条 AI 视频大概需要这6步，其中涉及到 AI 提效的是中间这4步，而工具选用这块一共3个 ：GPT、极梦和 Domo。GPT 负责分镜设计、图片和视频的提示词，极梦负责整体图片以及低难度运镜视频的生成，剩下的运镜难度较高的视频就交给 Domo。 想要 AI 视频生成高效又精准，最重要的是画面形象保持一致性，所以在角色、纹身图和图声视频两个阶段，每条提示词结尾都带上统一画风说明，这部分可以参考下我的。我们拿财报开场画面举例，先发给 GPT 一组图片提示词，你就得到这样一段提示词，然后在极梦中纹身图就会得到这样的图片，选好图片然后传给 GPT， 再让 GPT 根据图片生成具体的视频提示词，最后你就得到了这样一个完整的开场。在生成过程中还有3个小技巧可以让你少走弯路，我给总结在这儿了，有需要的朋友可以截图保存。要知道这样质量的 3D 视频，以前找专业团队做类似视频都是按秒收费的，曾经有人跟我报价每秒10000多，像这么一条1分半的视频怎么也得100万起了。我们的这次财报视频放在传统制作流程中，从分镜、原画到最后的渲染，7-8个步骤得一整个团队忙活好久，现在一个人靠 AI 花了200块钱几天就搓出来了。用 AI 做财报还只是我们公司实行全员 AI 后的一项成果，其实我们还有很多其他岗位，像是财务、客服等等，也早已将 AI 落地到实际工作中了，效果也都出乎意料的好。大家还对哪些岗位的 AI 提效感兴趣？欢迎打在评论区，我会持续更新这些内容。